今天我们来吃这些糖果，先吃双色奶酪棒，炫彩刀糖果，汉堡糖，里边是小包子，还有一个跳跳糖，跳跳糖倒进去。猜猜今天吃什么？先拆一个红色，看看是什么？是一个手机糖果。看看蓝色是什么？哪吒奶酪棒。看看绿色是什么？是一个蓝色骰子糖。看看金色是什么？黄色骰子糖。看看紫色是什么？爆浆软糖。先来吃这个眼珠爆浆软糖。小熊猫。小哪吒。猜猜今天吃什么？先看看紫色是什么？彩虹棒棒糖。看看金色是什么？骰子糖。看看绿色是什么？眼珠棒棒糖。佩奇棒棒糖。看看红色是什么？曲曲蛋。
小哨子，还有一个贴画，小糖果。